AKB 四八和 SNH 四八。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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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是我们吧？哎 ，AKB 四十八占四十八呀 ，SNH 对 AKB， 正面刚吗？他们是同一体系的吗？就是在一起就很有看头，就是看好像是比谁更强的那种感觉，这就有一点，对，这就在搞事情了。哇，这个有的看了，我觉得吃瓜的人应该挺多的吧。我们毕竟是代表厂牌出来的，其实是一个关乎团队的就很大的一个事情，你会害怕的。希望不要碰上的，但是没有想到，哎呀，还是碰上了，所以没事，不管对面是谁，我们都要努力。对，因为是我们的初舞台，一定要表现。应该会有新闻出现 ，SN48 与 AKB48 正面对决。在看动漫的感觉。请先做自我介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 AKB48 Team SH， 我是来自 AKB48 Team SH 的一期生栗子神音，谢谢。老师好，学长好，我是 AKB48 Team SH 的二期生胡心颖，大家也可以叫我小蝴蝶，谢谢。小蝴蝶，各位老师好，学长好，大家好。我们是来自四八传媒的训练生 ，SH48。哇！姐妹们，各位老师好，学长好，大家好，我是 SH48 的五期生 BJ48， 也是 SH48 姐妹团的 Team B 的队神，谢谢大家啊！哇，好长的 title。信息量好大，好像念口诀一样。我是 SN48 六级生兼姐妹团 BJ48 Team E 的苏珊珊，我是 SNH48 Team H2 五级生费庆元。大家好，我是 SH48 Team S2 的二级生孙瑞，大家可以叫我瑞哥或者是三哥，谢谢大家。我是 SH48 Team 的一级生，来自 Team S2 的默默、默涵。我是 SH48 Team 的四级生宋欣冉，然后你们可以叫我冉冉。冉冉。第一期生是什么意思？第一期应该是最早的前辈。哎，我看到你们在你们自己总决选的成绩都很好。因为我们还没有总选。对，而且很多人好像都在上升的一个状态。如果换到这个新的环境的话，喜欢你们的人是什么态度？我们本身在自己的圈子里其实也算是做出了一点点小的成绩。但是我们会比较处于一个闭环发展的状态，因为带着滤镜看我们已经挺好的了，其实到在外面来说我们就没有那么好的状况，谦虚了。所以我们想要走出去看看，认清自己，然后好好的一步一步往上爬。十位成员将代表塞纳河参加《青春有你》，接受春晚更多人的检阅。就很多时候会觉得他们就会像父母一样的存在，怕你飞远去，怕你离我而去，更怕你永远停留在这里。就有点像是要离家出去的小女孩。然后呢，想要证明自己的翅膀可以很硬这样子。好，那你们就加油。好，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。我有一些很，一边这么多人，一边就俩，而且这边经验丰富，这边刚刚开始。